这俩货好久没打架了，今天不知道抽什么风又杠上了，还把腿给打折了。事情是这样的，傍晚我正跟别人在门口聊天呢，就听到院里的狗叫声。这时候我们团团也听到动静，他就赶紧过来拉架了。我用脚趾头想都知道是这俩货打架了。这时候我公公也听到动静过来了，他俩还打得激烈呢，团团去拉也拉不开。我临时找不到东西，就用脚踹了2下。后面我公公又铁锹来了，他们才分开的。我真是快被团团笑死，看见我骂福宝又去顶人家一下子，可能他也气不过刚刚2个拉不开。你看他腿瘸了，走。然后福宝的腿就瘸了，这元宝也是下手没轻没重的，这可是你媳妇儿呀。一开始我想着应该没什么大事，谁知道第2天他还肿了。你看这我打完了又是舔人家，要死你！他俩之前经常掐架，这不大一点了，又很久没打架了。后面我看监控，原来是为了抢骨头。来继续打，给你们拍视频，继续打。有人，我看看手被咬成啥样了。哦，咬痛了。你还哼哼唧唧的，还好吧？都不给你们吃，给团团吃了，叫你们2个抢啊！来，给你这个，来，你一个，一人一个，这不是有2个吗？为什么要抢呢？团哥，你看他把我咬受伤了，心机的，哎呦，手痛了，还赶紧叫他团哥看，你看，没事啊，没事，我给你摸摸吹吹，叫你强势，下次还强不强势了？你以为他不敢打你？此时此刻的我厚道的笑了，看着他一瘸一拐的吧，又可怜，然后我又感觉有点搞笑，这2个真是冤家呀，就冤家了还剁夫妻呢，我是不是给元宝找错媳妇儿了？跟没出息一样，想让我给你撑腰啊？你要没犯错，他打你，我肯定给你撑腰啊。那你犯错了呀，人家先吃的，你去抢。这一只趴着腿瘸的呢，就是母的，3轮底下那只是公的。然后我就想着没啥事哦，结果第2天一看，他腿的肿了，还是一瘸一拐的，还鼓起来一个包，这我也不放心呀，所以我打算带他去看看，不然万一发炎了，就带他自己出门呢，牵着他，他不愿意，我还给了点吃的，心机狗给了点吃的就跟着走了，结果没走2步又不愿意了。过来，走。平时都是3个狗一起出门，现在带他自己出门，还有点害怕，害怕也得去啊，就是严重了可不得了。出发了啊！今天呢，还是去找我那个养狗的朋友给他看。你看这谁家狗还追车？好了，到了，下吧，福宝。来都来了，给人家带点特产。福宝一到了这边就把尾巴夹着，母老虎也有害怕的时候。它这有好多小鹅，好可爱。那不怕黄鼠狼或者猫？哇，这鸵鸟啊，怎么腿瘸了？我的妈呀，你这鸵鸟怎么回事？2个、3个，2个都是腿瘸的。福宝看见他就瑟瑟发抖，因为之前生病就是他打的针。这里已经有水了啊！这里已经有弄水了。里面有水还是打针放心一点。他上屋里拿药水去了，看他家养了多少小狗，还有他孵的小鸡。今天我顺道把这2个小鹅拿走，上次我家小鹅孵出来卖给了他5个，后面我还有朋友想要，我就让他匀2个出来给人家分分。对，要打3针吗？咬架了的吧？一旦咬架了就都完了。烦死了！之前咬架没那么严重啊，昨天咬的有点瘸了。明天还打几针？明天打1针，后天打1针就完了。这个臭福宝，看一下子还咬架不？一天天净给我找事。好了，针打过了，把小鹅拿着走了。好了，回家了，不许再咬架了，下次他不许再抢人家元宝的东西了。你抢人家的，人家不咬你才怪，自己有还是抢别人的。今天先给他打这2针，明天如果好点了就不用打了。每次受伤了或者生病了嘛，他又可怜巴巴的看着你。你看一回来尾巴就翘起来了，扬起来了。你在外面尾巴，在人家那门口，尾巴夹了。正宗的窝里横，我去喂小鹅了，我们下期见哦。